各位弟兄姐妹晚安。晚安。哎，真是很抱歉啊。前天星期二的时候，我们一大早就忙着要给孙子吃饭呢，要送孙子孙女上学。哇，一忙完发现时间已经过了晚祷时间了，在这里跟大家道歉啊。不过真的是很体会到年轻人、年轻的小家庭所遇到的各样的挑战哈。我的背后呢，是我媳妇，运动器材是一个打拳的，就是哈。那我就想到一个经文，就是哥林多前书，这个经文是这样子说哈，他说：“岂不知在场上赛跑的都跑，但得奖赏的只有一人，你们也当这样跑，好叫你们得着奖赏。凡教力争胜的，诸事都有节制，他们不过是要得能坏的冠冕，我们却是要得不能坏的冠冕。所以我奔跑不像无定向的，我斗拳不像打空气的。”这边就让我看到媳妇这个打拳的这个运动器材，让我感受到非常的深哈，就是这个人生，这些年轻人他们面对很多的挑战，虽然他们并不富裕，但是也关心穷人。所以媳妇呢，就是当了医生，发现哇，不是说我当医生就能救人啊，还有牵涉到法律哦，所以他就决定暂时放下医生的工作，搬家到这么远的地方，带着两个孩子，然后呢就去法学院读书了。哇，看他读的教科书这么厚哈，哦，每一本都很大本。对，好辛苦哦，早出晚归哈。然后呢接下来他要考试了，对，有一个考试是10天啊，给你一些题目10天内要做完。这些我自己也经历过，我也是十几年读书哈，那为什么不能好好过家庭生活啊，丈夫小孩就好，干嘛还读书？因为我们关心更大的社会上的议题，更多的贫穷有需要的人群，所以呢用自己的时间金钱再去进修，希望可以尽力帮助这一些有需要的人。所以呢压力好大哦，常常要泄压，要来这里打一打，运动一下哈，锻炼身体，然后也把压力释放出来。所以我们跟他们生活在一起啊，这几天这段时间就体会到那个挑战好大，看他们好需要帮助，是也是常常为媳妇祷告，为儿子，为孙儿女祷告，这是我们做父母应该做的，也是请大家为我们的孩子啊、媳妇他们在这里的努力付出祷告，还有与主的关系啊。是啊，他们不但自己家庭这么忙碌，早出晚归，要照顾小孩，有生活有规律哦，然后呢还要在教会有服事，也对整个广大的华人的基督教教基督徒和教会有更大的贡献，这样的服事的心智实在很不容易啊。 是我们就为每一个人的家庭，也为特别为我们的亲友下一代来祷告。好大挑战。好，我们同心来祷告。谢谢主的恩典引领保守我们，让我们在你的国度里面建立了家庭，也建立了弟兄姐妹之间的手足团契的关系。今天晚上我们特别为每一位弟兄姐妹个人的家庭或者属灵的家庭来祷告，愿主恩待，为我们的后代或者属灵的后代来祷告，是让我们的亲人后代或者是我们所带领的福音的后代能够在耶稣基督里面继续成长。人生是一个奔跑，也是一个征战，求主恩待我们，让我们奔跑征战的过程中见证耶稣基督复活的能力，使我们胜过，使我们得力，常常向仇敌夸胜。谢谢主恩待保守每一位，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愿主带领今天晚上每一位有美好的睡眠，重新得力，继续奔跑，是奔跑，继续为主征战。师母，你要不要打一下？哈，这个要很大力气，而且好重的机器哦。愿神祝福你，晚安。晚安。